费尔班克斯附近小镇河边，一台硬顶皮卡驶来，后面挂着一个拖车，拖车上面有一条小船。这样的场景在美国港边时常看见。硬顶皮卡后方有好几只雪橇犬，这是泰勒与艾虚利的车与船。今天是一个特殊的日子，现在两人正在为回到极圈做准备。车斗后方的狗也很兴奋，不断激动嚎叫，应该也是紧张吧。现在不仅搭车，待会儿还要搭船，所以他们也显得有些焦躁不安。今天泰勒要驾驶后方拖车那条船，往上游航行400公里回到极圈的家。这是他首次驾驶这船远航，这条河他从没啥航行经验，一次又跑这么远，自己也没个底。船也是他刚买到的，心情上除了紧张还是紧张，但是总要尝试。如果这次有成功经验，以后回到极圈小屋都可以利用这条船再送。这也是传统回到极圈的方式，以前是独木舟，现在是快艇的差别而已。每一年回去都是靠飞机，他俩待在镇上只有4个月，工作时间很短。包机花费会占据所赚钱的大部分，感觉不太划算，驾船才是最好方式。只要这趟旅程成功，也会成为我们以后往来文明与荒野最好的方式。现在泰勒要让船正式下水，慢慢倒车将拖车尾推入河水中。后方另一个满脸胡须的男人是泰勒的疯狂老弟达斯汀，比泰勒小2岁，从小两人就很亲，小时候一起疯狂玩耍与闯祸。他现在还是待在内布拉斯加州，过着与泰勒截然不同的生活，但他是值得信赖的人，每次兄弟有需要都会不顾一切过来帮忙。达斯汀做事认真，所以这趟艰巨的处女航再没有比他更合适的人选。而且我俩默契十足，兄弟之间很多不必言语就可以了解对方的意思。贾斯汀表示，我与泰勒从小就会一起钓鱼、打猎与设置捕猎陷阱，现在他住得太远了，有机会能重温小时候一起冒险时光，让我很期待。来到阿拉斯加来一趟驾船远程航行，也是一生中难得的机会，感觉很赞，所以也就不顾一切的来了，也希望能给他一些帮助。船滑入河中，将拖船停下，牵引船离开拖车，成功完成下水仪式。艾虚利笑着说，自己好嫉妒，不能跟泰勒一起冒险首航，因为在镇里还有些事情要靠他来处理。等他们2个到达上游小屋后，他才能带2只狗坐飞机过去与他们会合。那2只狗可能惧怕河流，对船有莫名恐惧，所以他与泰勒只好分别处理两边的事。第一次驾船，由于状况不熟，一定是种特别的经验，可惜他错过首航。现在就是把这几条狗给带上船，把它们固定在船上，防止乱跑产生危险。泰勒这次要带5只成犬，必须用链条拴在船上，怕它们太兴奋狂跳，或是乱跑动，把船搞翻了就惨了。还要将位置安排好，维持船体配重。现在最担心的状况就是不小心翻船时该如何因应。如果不慎沉船，船毁人与狗都阵亡，直接全剧终，那就太倒霉了。为了避免这种紧急状况，泰勒与艾虚利将狗的项圈都给放松一点，固定绳是挂在项圈上，一旦有危机时，狗头可以挣脱项圈直接游泳。艾虚利像叮嘱孩子般的告诉小狗，有危险时记得挣脱项圈逃命去，即使是短暂分离也是万般不舍。小狗都上船了，一切就绪，准备出发。这趟400公里的航程预计要走上4天，艾虚利不免担心，泰勒至今还没有在这一条河上跑过，河中比较危险段也完全不知。其实泰勒心里更虚，整个人也是紧张与焦虑。2人5狗的性命全掌握在自己手上，幸运的是有达斯汀帮忙观察河道。泰勒对艾虚利说，希望他也能一起在船上，但是现况不允许。从前2人相依为命，现在必须由泰勒先去极圈，艾虚利留下收尾杂事。即使短暂分别，泰勒眼中满是不舍。他感谢艾虚利打点后续一切，会在极圈等他到来，请他放心，不必挂念。达斯汀是值得信赖的弟弟。2人拥吻相互道别，一切平安。